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内容一样是在台东的海边所录制的，所以你会听到一些背景音、海浪的声音。我很喜欢这里的环境，我很喜欢这样的感觉。当我人在这么好的环境里面的时候，我想起身为知识工作者的我，也曾经很羡慕一些前辈，他能够定期到他喜欢的地方去做一些放空。虽然我还没有到能够飞出国待个十天半个月，甚至于两三个月的阶段，但是现在的我能够安排这样的小旅行，让我非常的开心。我回想当年我遇到那些前辈的时候，他们跟我分享他们的经验，我心里就在想，如果我也能够这样子，一定可以有更棒的产出。经过这几年经营起点文化，我重新体会什么是更棒的产出。所谓更棒的产出，是能够有更好、更具体的成果，而不是自我感觉良好而已。我想起一些课程怎么样改善的过程，比如说有一门课叫好感行为表达训练。当我开了四期之后，我发现一件事情，我必须调整更适当的方法，让人们学会一些在人际关系里真正重要的事情。于是我把它改版，我改版成人际敏感度与行为表达训练。这不是只是改个课程名称而已，它是整个内容全部的大翻新。当我把它改成人际敏感度的课程之后，又开了几期，无论是在好感还是在人际敏感度，学生反应都很好，但我心里知道他还有可以进步的空间。因为那个时候的我发现一件事，在人际里面真正没有敏感度的人，他不会觉得自己需要上这样的课，因为没有敏感度的人就是他根本不知道自己没有敏感度。然而有敏感度的人，他的期待又是更不一样的方向，我如何能够去兼顾有敏感度或没有敏感度的人都可能会进我的教室，都可能希望得到成长这样的需求。于是我把这样的课程又改版成为今天你所看见的叫人际回应力的课，把它定位在我们如何看懂情绪，透过好的回应去创造生命的各种不同可能性。所以我有些学员，他在好感行为表达训练的时候，他就报名来上课，经过一次改版，经过两次改版，他都回来当学长姐。那在我的课程里，回来当学长姐是不用额外再付费的，所以我都开玩笑的说，这是一种一次付费终身保固的概念。为什么跟你谈这个？我刚刚说，所谓更棒的产出，是能够产生更具体的结果，而不是只是感觉好而已。因为这样子改善的痕迹，所以起点的经营从刚开始能不能透过我们的努力让班级开得成，慢慢的经过一段时间之后，我们的目标已经不是开班了，我们的目标是放在满班。满班从一个梦想变成是一个它不断实现的可能性。但在经过一段时间之后，现在起点文化的课程不仅是能够满班的，而且都还提早满班。在这边也常常有时候会对一些朋友感到抱歉，当他好不容易安排出时间之后，他要报名课程，或许是在开课前的一个月，可是我们必须要跟他 say sorry， 因为已经没有名额了。分享这个其实内心是充满感恩的，也因为这样的成果，所以我可以有这样的余裕，我可以给自己一个闭关跟放空的时间跟空间，在台东享受一个人享受纯粹思考的感受。如果你也是一个知识工作者，或者如果你的工作也很需要这样的空档，那么我想告诉你的是，永远不要复制别人的现在，请你先充分理解它的过程与足迹。今天我能够在这个环境录音跟你做分享，是过去这么多年来的努力所累积出来的成果。当年那些前辈
他们告诉我，他们可以到世界各地自己喜欢的地方去旅行，去放空。也是同样的，我永远不能忽略他们是怎么样一步一脚印累积到这个程度。所以同样的话，同样的想法，跟还在努力的你做个分享，希望你会喜欢。如果你喜欢我分享的内容，请你在影片按个喜欢，并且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最后，生命的愉悦需要我们透过努力来累积。然而在人际之间，你如何为自己创造更多的愉悦，更多的容许呢？这就要靠你有好的回应。我在5月12号开课的人际回应力课程会对你非常有帮助，详细的内容都可以在网站上面搜寻得到。谢谢你的收听，我们再会。